桃园航空城开发案昨天在内政部都市计划委员会进行大会审查，虽然争议很大，但是下午还是通过了，未来将会采分期分区开发。而在场外则是有正反两方都来澄清。信众捧着府姓王公神像来到营建署前大喊口号抗议。由于桃园航空城原先规划要让福海宫保留下来，而且还在周边保留100米宽的土地，结果福海宫执行秘书一看图才发现政府骗人。信众说神明很生气，要大家站出来。高雄公阿爸将我呢每100米缩个剩20米，所以呢我以后福海宫就敢若一个降价同款，将我四周还关起来。有人带神明来抗议，有人则拿着自己刚收成的农作物来陈情。房子跟农地都要被征收的黄阿贵再次恳求政府不要征收，留给他们一条活路。谁要来赔偿他们的损失？谁要来负责他们家庭未来的生活？不过还是有支持开发的在地民众，希望抗议人士不要再阻止航空城开发。桃园航空城开发面积约4600公顷，牵涉上万名居民权益，许多人不断抗议陈情，仍没有得到回应。不过下午都委会大会还是让他通过审查，以分期分区来开发。除了机场跑道范围，19口皮塘设为专用区，不纳入征收范围。接下来交通部跟桃园县政府要研拟区段征收计划书，继续审查。不过反对团体仍痛批审查过程草率，誓言抗争到底。记者林新梅、陈昌维台北报道。